关心完了 NBA 之后，接着下来我们要来看看美国职棒大联盟。率先拿下十胜的洛杉矶道奇队准备要用横扫来结束他们的这一波客场之旅。不过双城队的开路先锋 Julian 说，刚好他干单，今天他单场击出了双响炮，不但阻止了道奇队准备横扫的野心，也终止了球队的四连败。在国联率先拿下十胜的道奇，眼前的任务就是将双城给横扫，然后开开心心的回到家迎接主场九连战。一局上半，面对熟悉老对手 Chris Paddock， 很快就有了攻势。Mookie Betts 安打，大谷翔平保送，然后 Teoscar Hernandez 一棒安打率先突破鸭蛋。不过很可惜，这个半局仅仅就得到这一分而已，而且这一分也在局下半用最快的速度被对手给要了回来。双城开路先锋 Eduardo Julian 一上来就从 Bobby Miller 的手中轰出了 Lead Up Homer。才投了五个球就让比赛回到了原点。当然要说全垒打，道奇的钻石大线也是略懂略懂了。 Max Muncy 在四局上半以轰出中外野方向的特大号全垒打，本季的第二发轰不烂，让分数再次变成了平手的局面。不过今天的主角其实大家意想不到的 Julian， 五局下半上来从第二任投手 Vesia 手中再度开轰，赛前打击率只有1.07，今天居然缴出了三支安打的猛打赏外加双响炮，再一次让双城要到得来不易的一分领先。几局上半道奇的反攻， Freddie Freeman 敲出右半边落在界内的二垒安打，一垒上的大谷翔平快马加鞭连冲三个垒包挥到本垒攻下追平分，第一时间虽然被判 save， 不过最后却被双城挑战成功变成了出局，最后也只能以2-3一分之差饮恨落败。虽然拿下系列赛胜利，但却没能够完成横扫的任务。